这八个三国冷笑话够笑一整年了。据说只有三国迷才能看懂。一、周仓脱衣试伤，孙权在宴会上令周泰脱衣细数每条伤疤的来历，一时传为美谈。关羽对此非常不忿，吾麾下有周仓，征战多年，伤痕无数，不比那周泰差。于是也在宴会上令周仓脱衣试伤。这道伤是怎么来的？此乃赵云将军所赐。那这道呢？此乃赵云将军所赐。这道？此乃赵。你给我闭嘴。二、徐晃怒扇张辽。话说徐晃买了一本水浒传，正看得津津有味的时候，看见张辽走了过来。徐晃忽然心中火起，上去就给张辽一巴掌，骂道：好你个张文远，敢抢你公明哥哥的女人。三、煮酒论英雄。建安四年，刘备因曹操之邀，二人对坐，开怀畅饮，议论天下英雄。刘备说了几个人，都被曹操否定。刘备：徐州陶谦杀你老爹，可谓英雄。曹操：四、同归于尽。一日，曹操两小妾争宠，吵得曹操头痛欲裂。曹操怒骂道：你们要敢吵闹，就给我同归于尽。于禁从帐外跳出，高声说道：多谢主公。曹操反悔，于禁一气之下投降了关羽。五、贾诩所思。曹操向贾诩询问类似的事情，贾诩不说话。曹操问贾诩为什么不说话，贾诩说：我在想袁绍和刘表的事情。曹操想了想袁绍和刘表的事情，二人都因利诱不立长而引发了后嗣的斗争。然后曹操想到了自己的长子曹昂，把贾诩杀了。六、蜀汉建国大典。蜀汉建国南郊举行大典，蜀汉朝廷开出了全套鲁布仪仗，沿着大街阅兵。关羽的荆州军、张飞的巴蜀军、马超的西凉铁骑、赵云的蜀汉中军、黄忠的武当飞军，各种武侯发明的木牛流马、精锐武器，列末尾却是几个手拿铸钱模具的小吏。站在看台上的刘备惊讶地问：这几个人破坏力比五虎上将、比诸葛弩仆圆刀张武剑还大，他们是什么人？诸葛亮说：不是我的人。法正说：没见过他们。刘巴不好意思地说：他们是我的部下，弥补国库亏空铸当百大钱的。七、水军都督。势必水军都督于禁对手下说：干我们这行讲究吉利，今晚去检查下，不要让船上出现任何与陈啊叔啊有关的东西，姓陈的都给我调到步兵去。第二天于禁大骂：奶奶个熊，我翻呢。八、十七年，塞北宋苏议和制。太祖自写一和苏三字于和上，置之案头。杨修入见之，竟取旨与众分食。众问其故，修答曰：和尚明书一人一口苏，岂敢违丞相之命乎？众大喜，一扫而尽。是寻欲有疾迟至，见和一二问修：此何物？修对曰：丞相所愧也，卿可自取。欲发之乃空气，遂饮药而卒。时年五十。是曰晋侯，纯属娱乐行。